在你位置啊。今天很高兴看到俊彦会友已经加入了相见欢演讲会，然后大家也看到，只要是加入演讲会，演讲会里面呢，都会给大家给新人2本手册，一本是中级沟通手册以及中级领导手册。它每一本手册都会有一些介绍，告诉你这一篇演讲应该要怎么去做。像今天的俊彦会友，他的初试提升，他就是比如说第一次来一个社团，大家都不认识你的状态下，你要如何用一个简单轻松的介绍，把你的兴趣、你的工作内容或者家庭状况，把它详细的条列出来，详细的讲出来，让大家分享，让大家从你的演讲之中去了解你的一切，然后快速的跟你打成一片。今天他的演讲过程呢，他有一个很棒的开始，像他一开始就用自己跟父亲的对话，聊到股票市场以及选股，以及选前拉抬、选后垮台这样漂亮的用语方式，让大家了解说啊，原来我们的俊彦会友他跟家人的相处是多么的温馨和谐，才能够跟爸爸讲到这么有趣的事情。当然，他也用他的故事也用得很好，因为他是以对话的方式把整个故事情节把它带出来。像莎士比亚，他的写作过程也是用一个戏剧对话的方式，把场景整个描述出来。而这就是俊彦他用的非常好的讲故事的方式。从他的故事中，我们可以看到说，他的人生座右铭是什么？就是为什么。透过整场他的开场到他的本文，一直带到最后，他都用为什么来代表他的对于一个人生的态度，并且去寻求他人生的未来。也从他的故事之中，我们可以看到说，他有一股不服输的精神，因为要跟爸爸去辩论说，用统计学的方式去辩论为什么股票有涨有跌。当然，我在这边还是要给你一些建议，就是初次提升呢，就是一篇好的文章，它必然会分成3个部分，一个是凤头、猪肚以及豹尾。凤头今天已经做得很好，很让我们吸引。那猪肚的部分呢，既然这边是介绍自己，你可以把自己的工作内容，比如说你是在玉山银行工作，你的家庭状况或者婚姻状况等等，在这个地方介绍给大家。最后是豹尾的部分，你可以用故事回顾，把你的本文内容整个回顾一次，再加强一下你的演讲内容，让我们更容易的了解说你的特质到底是什么。俊彦会友今天虽然是刚加入，但是马上就能够分享他的初试提升，实在是非常的勇气可嘉。相信他的未来在多练习的状况下，再把他的文章结构稍微加强一下，一定会分享出更棒的演讲。